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首播将至，850万人在等。诚意新剧《富山海》凭啥未播先报？850万人在等。诚意新剧《富山海》凭啥未播先报？诚意这次真的杀疯了。他的新剧《富山海》还没开播，腾讯和爱奇艺的预约量就飙到850万，直接刷新武侠剧历史记录。更绝的是，诚意一人分饰三角，白天是改方案改到秃头的社畜，晚上穿书成热血侠客，转头又变疯批反派，网友狂刷，这演技是开了分身挂吧？最近官微甩出一张水墨海报。诚意演的萧秋水双剑劈浪，剑锋位置却气撼山河，把武侠美学拉满屏，连招商热度都破万了。要知道武侠剧这些年可从来没这么嚣张过。穿书加系统加武侠，社畜的逆袭爽过修仙。富山海玩了个狠活，让现代社畜萧明明诚意猝死后穿进自己写的武侠小说，成了战力垫底的菜鸟侠客萧秋水，开局就被反派追杀，轻功烂到被路人嘲笑像鸭子划水，连系统给的救命符袋都 bug 频出。本想召唤神兵，结果调出个电磁脉冲装置，可萧明明硬是用现代知识逆天改命，用北斗七星代码破剑阵，拿手机外放沧海一声笑唬住古人当妖术。最刀的是，他发现原著里萧秋水必须死，现实中的猝死竟是书中宿命。最终他选择永久留在书里，用最后一行代码把幻花剑派覆灭改成江湖重生，自己化作数据碎片消散。诚意经分饰演技，打戏卷出新高度。为了演好3个角色，诚意简直把自己逼成演技特种兵。演社畜石沟杯缩肩，眼神麻木。变身侠客萧秋水立马脊梁笔直，握剑如松，切到反派李晨舟，白发红袍踏血而来，眼神阴鸷到让工作人员不敢对视。打戏更是玩命，竹林追杀那场7分钟长镜头，他连续7个空中转体接剑花 ，NG 了27次才拍出剑花够圆的导演要求。拍黑化戏时入戏太深。导演喊卡后，他还盯着人冷笑，把场记吓到腿软。娜扎也颠覆形象，蓝衣挽剑花被做成出圈表情包。冰湖决战时，双刀劈出水珠凝成冰刃，360度旋身，全靠自己上阵。被武术指导风侠女打戏新标杆，老戏骨组团飙戏，诚意差点压不住场。配角阵容堪称演技核弹库。丁勇代演男主父亲萧西楼，重伤弥留时鼓足最后一口气拔剑，目光像钉子扎进观众心里。张智霖演的艳狂徒更绝，和诚意对打时眼神带钩子，网友调侃郭靖黑化成这样，黄蓉连夜扛着桃花岛逃跑。胡可演的母亲孙慧珊教儿子武功时笑里藏刀，一个拂袖动作暗藏3套杀招，弹幕狂刷。这妈能处，有事他真动手。3亿砸出真江湖，非遗兵器暗藏玄机。剧组为还原北宋武侠世界，在云南实景搭了条200米长的忘川河，用特殊染料调出血色水流，叠加 CG 特效后，镜头扫过让人汗毛倒竖。200多件兵器全是非遗匠人手工锻造，主角的秋水剑历经12道淬火。剑身暗纹浴血会泛蓝光，唐门暗器机关弩藏着弹簧装置，射出的毒物用粒子特效渲染，连声音细节都较真。中科院开发的地质心跳系统，把火山次声波转成岩浆安魂曲。B 站网友巴普发现旋律暗合角色命运，换角风波险翻车，800万人预约救场，这剧差点播不了。原定女二李凯欣爆出辱华录音，剧组紧急用 AI 换脸，成本狂涨1800万。人民日报连夜删宣传帖，诚意被调侃塌房体制，但观众用脚投票双平台预约破800万，
海外版权被 Netflix 高价抢走。预告片里藏海大师碾佛珠的细节被扒出，碾速代表刷新等级，显微镜追剧党狂喜。现在官微每条更新都挤爆评论区，粉丝甚至发起千万会员免费送活动催播。毕竟谁能拒绝诚意边吐血边笑叹终于不用改方案了的虐心梗呢？诚意新剧《富山海》定档，首播在即，终将相见。最近这几年，一提到国产武侠剧，不少人心里头可能都会犯嘀咕。大家伙总觉得现在的武侠剧好像少了点什么，要么是情情爱爱的戏份比打戏还多，要么就是慢动作特效满天飞，看着挺热闹，但就是找不到当年看金庸、古龙小说时那种江湖儿女快意恩仇的激动劲儿。就在大家伙都有点审美疲劳的时候，一部叫《富山海》的剧还没正式跟大家见面呢，就先在网上掀起了不小的波澜，热度高的有点让人意外。这剧到底有什么特别的，能让这么多人伸长了脖子等着看？咱们今天就来好好说到这事儿。首先，咱们不谈虚的，先看看实打实的数据。现在衡量一部剧火不火，开播前的预约人数是个很重要的指标。这《富山海》在爱奇艺平台的预约人数，眼瞅着就奔着850万去了。可能有人对这个数字没啥概念，这么说吧，在现在的电视剧市场，一部剧的预约量要是能有个300万，平台就得把它当成重点项目了；要是能过500万，那基本就是板上钉钉的年度大戏。可《富山海》这个数字已经远远超出了爆款的范畴，直接奔着天花板去了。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想看这部剧的早就不光是主演诚意的粉丝了，而是吸引了大量像你我一样的普通观众。大家伙是真心实意的觉得这剧可能有看头，才愿意提前去点那个预约按钮。这背后反映的是市场对一部真正意义上的武侠大剧的强烈渴望。光有观众捧场还不够，咱们再看看金主爸爸们的态度。据说腾讯那边为这部剧开的招商会，热度直接破了1万。这个热度可不是咱们平时点赞那么简单，它代表的是有多少品牌方、广告商对这部剧有投资意向。说白了，就是有多少公司排着队想往这部剧里投钱。要知道，这几年经济环境不算特别好，各家公司花钱都特别谨慎，影视剧拉广告也越来越难。在这种大背景下，一部还没播出的武博剧就能吸引到如此强大的商业关注，这在过去几年里是想都不敢想的事情。这不仅是创了个新纪录，更是给整个武侠剧市场打了一针强心剂。它证明了一件事，只要你东西做得好，武侠这个题材依然是能吸引顶级资源，能让大家心甘情愿掏钱的硬通货。富山海这股火不是虚火，是观众的期待和市场的真金白银实实在在烧起来的。看完了这些热闹的数字，咱们再来品品这剧的内涵。最近剧方放出了一张新的水墨风格海报，很多人就是从这张海报开始对富山海刮目相看的。海报上，程毅扮演的主角萧秋水手里拿着2把剑，站在波涛汹涌的大海前面，背景是那种大笔一挥画出来的水墨山水。整个画面给人的感觉特别有劲儿，没有花里胡哨的滤镜，也没有磨皮美白，就是一股子纯粹苍劲的武侠味道。那种感觉就像咱们中国传统山水画里走出来的大侠，剑还没出鞘呢，那股子凌厉的剑气好像就已经扑面而来了。这种审美特别高级，也特别能戳中咱们中国人的心。它不是靠电脑特效堆出来的视觉刺激，而是靠一种意境，一种文化底蕴。这张海报一出来，很多人就觉得这剧组是懂行的，他们好像真的明白武侠的精髓不光是打打杀杀，更是一种精神，一种侠之大者，
为国为民的风骨。这种对传统美学的尊重和自信，恰恰是现在很多古装剧缺少的。它就像一个宣言，告诉所有等着看的观众，我们这次是来真的，是要拍一部堂堂正正的武侠剧。当然，一部剧能不能成，最关键的还是人。聊《富山海》，就不能不提他的主演程毅。从前几年的《琉璃》到去年大火的《莲花楼》，程毅用自己的表现证明了他不只是个长得帅的偶像，更是一个对演戏有想法、肯下功夫的演员。他拍打戏的干净利落，处理感情戏的细腻入微，已经给他攒下了非常好的观众缘。但这次拍《富山海》对他来说意义可能更不一样。有消息说，这部剧是程毅自己做主的剧。这句话听着简单，但里面的信息量可太大了。它可能意味着，程毅这次不仅仅是作为一个演员，被动地接下一个角色，按照导演的要求去演。他很可能从剧本创作阶段就开始深度参与，对角色的理解，对剧情的走向，都提出了自己的想法。他可能不只是主演，还兼着半个监制的活儿。这就好比一个顶级大厨，不光是负责最后炒菜，从最开始去菜市场挑什么菜，怎么搭配，他都亲自把关。当一个演员把一部作品当成自己的孩子一样去对待时，他付出的心血和精力是完全不同的。这既是一种巨大的责任，也是对观众的一种无声的承诺。他这是在用自己的口碑和未来的事业来为这部剧的质量打包票。有了这一点，观众们的心里就踏实多了。大家有理由相信，一个能做主的程毅会带来一个更加鲜活、更加有灵魂的萧秋水，和一个更加荡气回肠的江湖故事。至于网上那些传言，一会儿说《富山海》要突然空降播出，一会儿又说定在6月底，其实大家听听就好，不用太当真。像《富山海》这样一部投入了巨大资源，承载了无数人期待的大制作，播出平台肯定会慎之又慎。他们需要挑选一个最好的时机，比如竞争对手少、看电视的人又最多的暑假档，来保证这部王炸能炸出最响亮的声音。这就像一个武林高手，在发出致命一击之前，一定会先调整好自己的呼吸，找到最完美的出招时机。